现在是早晨7:30，现在是8月15号，星期天。我们现在 Silver Creek Trailhead， 我们家这个样子，我们家在这儿，但是我们家是走这条路上去，这条路得专门上去，然后一会儿从这儿走下来。太阳马上就要照过来了，那边最高峰就是 Henness Peak， 是吗？马上到分岔口了，往右转过小溪的话，就直接去桑晒；直走的话，就是标准路线，从后面绕上，Red Cow 这个小石台，我看到了。There we go， 从这儿下来，就直接去桑晒。太阳照的地方就是 Red Cloud， 那边是 Sunshine， 这个 Headway 很壮观，那 Headway 也很壮观。我们就要到南点了，原来是从这个的左边绕过去，从刚才那上去大概有300feet。哎，对，这个培养。There we go. Okay. 从二北边走，这就是一个 class three hard。B 的车上比较难的 ，Class Two， 尽量就踩一些稳的石头，不要就踩一些 loose dirt。现在已经能看到 Red Cloud 的人了。Sunshine 正在支持，大概400feet，300feet。沿着这边 zigzag 上来就好，到 Ridge Line。现在还有最后的200feet，老李正在挣扎。刚从山来下来，在上面没有拍照，要马上去 Red Cloud。我现在正在从山上 traverse 到，这是 Red Cloud 和山上之间最低的点。这大弯之后，居然是个 full summit， 沿着 ridge line 继续往上走。终于到 Red Cloud summit， traverse 过来花了一个小时，一片云看起来很吓人。上面全是红色的，别看了，全都是山，一直没看到正面，这居然还有一个这么大的疤。